震，29秒后抵达。剑湖山震发生地震，震度1级预估最大震度3。20秒后抵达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速报震度3，压力是压力线。
震报告：早上10:30左右发生最大震度3级地震，震央位于南投县竹山镇，震央深度为13.7公里，地震规模为4.1。这次地震最大震度3级地区南投县信义乡、嘉义县阿里山、嘉义县民雄、云林县草岭、云林县古坑、云林县斗六市。此外，震度2级地区南投县民间、嘉义县番路、嘉义县太保市、嘉义县义竹、云林县西螺、云林县土库、云林县四湖、云林县水林、云林县麦寮、嘉义市、彰化县员林、彰化县二林、彰化县彰化市、台中市丰、台南市白河。震度1级地区南投县山、南投县南投市、南投县玉山、南投县国信、南投县奥万大、彰化县大城、彰化县鹿港、台中市大甲、台南市嘉里、台南市永康、台南市善化、台南市东山、澎湖县马公市、台东县长滨、花莲县花莲市、苗栗县竹南。